冰箱如何完美内嵌？在我家严丝合缝这件事，我是做足功课的，所以今天我只讲6点。对，就是这6点。开玩笑啊！现在的家庭大容量都是刚需，但像我们这种小户型呢，还必须选小体积的，但容量一定要大。我原先的柜洞留的是770，外国冰箱比较小啊，买新的就只能一样大或者更小。我这台新的东芝大白桃 Pro 就只有0.42平，比正常的机器要少10%，但容量是463升，同样的面积比之前的冰箱容量还大。这样我还可以 DIY 一个收纳柜，是底部散热的，完全可以零嵌。那全嵌不是套上去就好啊，一定是跟柜子齐平的。我这台是60厘米深，柜子也一定要打60升啊，这样就完全不会突出，洗地机扫货也不会卡顿。选冰箱最好就是3面临缝，看我的开门铰链是不会受阻碍的，我这个还会自动开门，而且冰箱的外观是肤式白肤感的。目的是为了好打理啊！我这台的底部氛围灯还有顶部面光，走过去就会慢慢亮起来。U型把手好推也好打理，而且我这个搭载宽幅变温的纯平高容全嵌日式多门小尺寸冰箱，配抽屉托盘复式结构，定制 Z 型托盘，左右是3厘米的高度差，就能适配不同尺寸的东西。这个宽幅变温室呢，4档温度可以调节。速冷的冰箱抽屉呢，对我这种上班族不要太友好啊！平时没空解冻肉，直接放下去，微冻就很容易切肉。那23升的速冻锁鲜室呢，就是一个多功能抽屉，就可以快速冷冻或者做一些蔬菜冻干。103升的冷冻室呢，这个空间超能囤货，负30度的低温生冻，做过食物的冰晶袋。我的妈啊，这口感！这次换冰箱的目的是夏天来了，冰块是刚需啊，60分钟急速制冰，而且是独立的制冰柜，不用跟食物交叉感染。带了 UV 杀菌灯哦，亲爱的，东西放进去是不会串味的。以前我会买很多收纳盒放进冰箱啊，现在它都帮我分隔好了，我都不用自己收纳，家里有的就将就用吧。主要是外观真的很好看啊，家虽然小，但会设计，选好冰箱，生活当然就会更美好啦。分享一下新家厨房做得好的几个设计，每一个都是常规，但又容易出错的。第一个踩雷的就是高度，很多人会建议90或者85，但其实你要考虑的是做饭这个人合理的高度，站着洗菜不弯腰。我家做的是1米，用起来就会相对舒适一点。第二是台面，常规尺寸是60厘米，很多人会觉得不实用，放不了什么东西，所以建议做到75，保持起来前后不见水。柜体向内流5厘米，角处不建议做齐，方便放脚。第三，油烟机的顶柜高度可以下调至台面的50到60厘米，这样高柜方便拿取。那油烟机就买对不买贵。像我这一台啊，不是油烟机是禁烟机。他们有一个会做重油重辣的人呢，它的动态微粒补给技术能有效吸附看不见的 PM2.5 和油烟味，爆炒辣椒也完全不怕呛，而且它会实时检测烹饪过程中的 PM2.5 的浓度，数值呢始终保持在50以内，符合新国标。机器一旦检测数值超标，就会自动换气，而且专门给开放式厨房设计的，房根本不用关门，特别是夏天，它每秒12米的大风速，完全不怕油烟扑到脸上，因为打开人家就猛吸，就不用担心做完饭整个人油腻腻，而且无网设计，简单一码就干净。当然选它是因为它好看大气，玻璃面板更加通透，好擦也不会掉漆，是吧？颜值是真的没话说，就算是开放式厨房也不会显得突兀，一色也显高级啊。小户型厨房也显得开阔，而且配啥柜门都好看。后面如果要改厨房也不怕翻车，喜欢的可以看看哦。你可能不认识我，也不一定见过我做的收纳设计。今天分享了5个女明星同款的收纳小巧思，不仅榨干家里的每一寸空间，个个还实用度爆表哦。首先是我这个旋转餐边柜，如果你的家也是小户型，没有地方放餐桌，可以学我一样做一个双边旋转桌，抽屉抽出来也可以当凳子。45的餐边柜合起来就有90宽，用指扣轮就可以固定桌面，抽出来的凳子还可以储藏东西。具体教程等我发。第二就是这个可站着可坐着，防止镜子对着床对着门的化妆柜，平时赶着上班就站着化，区区不到1平的柜子，兼顾了护肤、化妆、首饰、手表、香水、眼镜、卸妆等12大功能。180度的旋转镜，无死角照清自己的脸，折叠吹风机支架，懒人纸巾收纳，卸妆水龙头应有尽有。站着化妆累的话，直接打开柜门坐着化。第三，隐藏式电脑桌、抽拉式电脑桌，既然所有的电子设备能够找得到，也防止电子设备积灰，用完直接推上去，桌面干干净净。第四，懒人次进衣柜，防止家里衣服乱堆，我设计了一个超懒的赤金衣柜，不想挂衣服就直接搭，想要做精致的猪猪女孩就直接挂，确定要洗的衣服就直接扔，扔完想洗衣服就直接拉，洗完澡直接从柜子里拿出刺金衣。下面能做抽屉就全做抽屉，袜子、毛巾无出逃，就算4件套我也给它留足了空间。当然高柜的地方拿不到东西，那就直接做一个踩脚凳，方便拿取哦。踩脚凳还可以收纳东西哦。
第5，多功能中岛台梳妆柜，既兼顾化妆、首饰、手表，站着化妆累了还可以坐着，懒人拥有它，真的一步都不用收拾。关键它足足有10个抽屉。分享完啦，后续我还有超多的女明星同款设计小巧思，一定要关注，一定要收藏，一定要常来看我哦。懒人的小家为什么能够一直保持得这么干净呢？在做了一堆柜子的基础上，还充分考虑到了收纳的就近原则。小户型的好处呢，就是动线短，再配上这个就近收纳，懒人真的不要太爽。比如你的垃圾桶是不是有人倒没人套？那就买个牙刷支架，放好垃圾袋，每次倒垃圾的时候就可以无痛套新的垃圾袋了。还有啊，记得在浴室柜开个洞，给纸巾留个家。旁边的墙面呢，也可以增设这种错版的桌面垃圾袋。大家对吹风机收纳也有很大的困扰，那就在浴室柜底下安个插座，像我一样做这种抽屉，吹风机收纳就解决了。装水槽用纸呢，一定要就近，给纸巾设置个收纳孔，然后每次洗完碗呢，随手抽一张，拿来擦干净碗里的水，点都不行。纯厨房纸巾呢，可以跟我一样在水槽下面的抽屉，然后每次抽一张拿来当毛巾用，每次擦完不要浪费，喷点去油污的就可以拿来擦灶台啦。擦完呢，我还会拿来擦地面，还有猫猫狗狗饮食的地方。很多人呢，是不是住户们收纳一直不懂？比如袜子，它其实是应该放在鞋柜旁边，你每次穿才方便啊。鞋柜你还可以增设这种卷刀啊、刀具啊，这样你每次回家的时候，快递你就可以直接拆，拆完垃圾就可以直接扔。其实做收纳呢，很多东西是为了人而服务的。拔一次火一次的洞洞板手办柜，其实就是烤漆洞洞板和灯箱背板的结合版，尺寸我会附在最后。与市面上的洞洞板手办柜做区分的是，我家的这面柜子在现实视觉上确实是更显高级且立体，5公分的厚度和无痕胶完全可以站稳手办。手办跟灰尘只需要鸡毛掸轻轻扫下即可。至于手办清理问题，每半年我会全部取下，连同那种难啃脏灰的手办，一次性装进洗衣袋，全部一次性扔进我的粉色洗碗机。为了防止配件丢失，一定要用洗衣袋，用果蔬模式清洗即可。等个10来分钟，拿出来你就可以看到全新的手办。我这个粉色洗碗机还有很多妙用，像这种小龙虾清洗，扔进洗衣袋，果蔬模式按起来，清洗干净的同时还活泼乱跳。同理，像家里的帽子，如果怕变形的话，也一定要用洗碗机。这种推荐大家用宝宝的厨具模式，清洗力度非常的强。顺便分享一下我这个粉色洗碗机，它是惠曼洗碗机自有定制的面板，能跟我的岛台颜色融为一体。同时我建议有洗碗机的宝宝就不要买消毒柜占空间了，选烘干除菌好的洗碗机，等级一条龙包办洗碗和重碗。关于洗碗机烘干问题，之前很多人推荐用开门烘干，但我这个更好，热风烘干完加洗完自动开关门，不但能隔绝广东的那种双马尾，还烘得很干。餐具和内腔全部都是没有水珠的，甚至连底部看不见的滤网，我试了一下也是全部都没有水珠的，所以一定要买像惠曼一样有强排技术的。我说不出原理，但像这种滤网底部的水分都被抽干，那内壁和滤网就会一直保持干燥，放在里面就不会潮湿，处理效果就会更好啦。碗筷洗完懒得拿出来，那就直接让它冲干消毒柜。紫外线换气不管7天7夜，随取随用都是宝宝级卫生标准。其实像我自己胃不好，清洗又不是很干净的时候，我家这个宝宝除菌法是80摄氏度高气蒸压溶解油污，75摄氏度20分钟煮洗，它那些难啃的油污啊，用这种9滴的洁净系统，结合 DIY 漂洗技术，彻底杜绝化学残留。像我这种难啃的玻璃杯都能够清洗得干干净净。没装修的真的建议大家留个地方安装洗碗机啊。最后分享一下2个地方的制作尺寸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最懒人的洗衣挂衣动线给你整理好了，洗完衣服直接挂进衣柜，洗完衣服直接晾晒消毒。这个懒人飘窗衣柜一定要抽抽烟。这个不到3平的小卧室，飘窗设计成衣柜，随即我都搬进去了。首先是我这个双推门衣柜，里面的柜门是可以推拉晒衣的，看门来就跟正常的衣柜一样，平时洗完衣服直接挂进去。中国人最喜欢晾晒，我知道。南北对流，晒衣还通风，衣服晾晒完直接关柜门，看到没有？洗衣机搬进衣帽间最大的好处就是洗完直接挂，挂完直接晒，晒完直接关上门。这个最冷最热的还是我。飘窗柜就应该拿来当衣柜，这里一定要注意，因为飘窗柜高度和宽度的限制，衣架一定要选圆角省空间，自用无管啊。衣架最好是抬高式，衣服才不会垂地。那我这里要详细的讲解一下，你们选衣架就跟我一样选这种内凹式的，横向纵向都省空间。像我这种2米高的大高个，用这种衣架，衣服都不会太垂地，尽量用这种肤感膜材质，最好它就是可以晾衣和挂衣，然后要扁一点点。我家这个 U 字型还可以挂吊带，可以适配很多的衣物。家里的衣架就尽量选统一的，不要买的花里胡哨。坊间的衣架挂起来，衣物也不会容易掉，衣服也不容易变形。然后衣帽间再配个衣帽镜，全了。到这忘了我的张1楼了，用就要用最大，从浴室出来的动线就很合理啊。我演一遍给你们看啊。首先洗完澡，把衣服扔进张1楼，张1楼不仅可以分类，可以放洗衣液，最重要
还可以拆卸，然后推过来直接扔进洗衣机。我的妈呀！洗完衣服直接挂，挂完直接晒，晒完衣服我又变漂亮啦。